为了能在30岁前嫁入豪门，他竟然专挑有钱的乘客搭讪，不仅主动上前倒香槟，还故意露出暗示的微笑。因为光是看一些细节，他就知道眼前的男人绝对不简单。果然等飞机刚刚落地，英子就收到了男人的见面邀请，可他非但没有趁机答应，反而还故作矜持地约了下次。因为对于英子来说，今晚的富二代联谊才更加重要。于是在一番精心打扮下，英子也准时参加了相亲联谊。但正当其他人只顾着吃饭时，英子却一直保持着淑女形象，结果她很快吸引了全场的目光，富二代们更是纷纷询问起英子的择偶标准。然而谈话间，英子早已悄悄开始了观察，从佩戴的手表平台到对面各自的车钥匙，这一切都逃不过英子的双眼。而她今晚的目标最终也停留在一位最有实力的富二代身上。只见英子先是在互动环节自然地坐在对方身边，接着利用递杯子的机会，有意将咖啡不小心洒在男人手上。最后她一边内疚地道歉，一边在温柔地帮男人擦干净。如此一来，两人便产生了肢体接触，这招对男人非常有效，他忍不住呆呆地看着英子，显然是已经完全沦陷。事后不出意外，男人亲自让司机送英子回家，可他前脚刚下车就果断联系了另一位备胎。而当英子转身坐上跑车时，居然又再次说出了他的惯用情话。听着英子提供的情绪价值，男人顿时扬起了嘴角，当场便决定要去商场消费。不过比起依靠家里的富二代，其实更让英子期待的是认识到真正有实力的富豪。他始终觉得只有大老板才能满足自己当富太太的梦想。然而英子不知道的是，仅仅只是受到富二代的青睐，他就已经让同事们非常羡慕了。结果面对大家的请教，英子也毫不保留地传授经验。首先是外在打扮，除了常见的大牌衣服之外，手表这些细节当然是必不可少，从几十万到几百万，光从手表便能分析出男人的财富。其次是车钥匙和房产，都可以让男人的资产浮出水面。但如果说到真正有钱的大老板，英子觉得还要看一个东西，那就是赛马协会的马主徽章，身价100亿是必须条件，放眼在国内仅有区区50枚，所以普通人根本很难看到。英子有幸也只在去年见过一次。その人89歳で会った翌日に死んじゃったの。可英子万万没想到，她的年轻马主徽章很快便会出现。这天下班后，英子像往常一样准备去相亲联谊，得知对方全是顶级医生，为此英子特意穿上白色，只为让医生们有种莫名的亲切感。但她此时还浑然不知，原本要来4个医生联谊，却有一人突然接到紧急手术的工作，于是为了补上空缺位置，他们只好带来了个卖海鲜的朋友冒充。结果欧介刚坐下不久，就收到顾客吃海鲜腹泻的电话。可当他急忙要去道歉时，却恰好在走廊遇见了英子，两人只是一个不经意的擦肩而过，欧介便再也挪不动脚步。因为英子无论是气质还是长相，都像极了他一直放不下的前女友。这时朋友拉他回包间，欧介下意识没有拒绝，他已经对英子充满了好奇，只想再多看两眼再说。至于英子还是老样子，保持形象的同时也不忘观察，从手表品牌到汽车钥匙，才几分钟的功夫，他就大致判断出了四人的财富。然而英子却突然发现，对面的欧介竟然佩戴马主徽章，金光闪闪的协会标志，英子一眼便能认出，这是绝对实力的象征。还是老套路，英子先是坐在他身边自我介绍，再主动温柔地帮欧介盛汤，然后一个不小心把热汤全洒在了欧介手上，最后满脸内疚拉起他的手，当场便要送欧介回家休息。等坐上了出租车，英子更是满眼关心，不停询问欧介的手还疼不疼。但面对他的主动示好，欧介还是有些担心那位吃海鲜腹泻的顾客，于是他赶忙让司机送自己过去。怎料等到站后，英子这才发现欧介下车的地方居然是栋像城堡一样的大别墅。英子打起精神仔细观察，只见欧介不仅大摇大摆走了进去，甚至管家还恭恭敬敬地向他问好。英子误以为欧介是这里的主人，嘴角顿时不自觉露出了势在必得的笑意。可蒙在鼓里的英子并不知道，欧介只是经常来给这里送海鲜，根本就和大别墅毫无关系。当得知自己的海鲜没有问题，对方只是感冒引起的腹泻后，欧介这才感到松了一口气。但当他要将大老板散布落在自己店里的马主徽章归还时，对方却让欧介代为保管，原因是她不想在丈夫感冒没好之前又发现丈夫偷偷再去马场。欧介没有拒绝，可他离开时看着马主徽章，却莫名有了种大胆的猜想。难道今晚英子之所以接近自己，是因为这枚价值百亿的徽章吗？等到第二天，跑车男来接英子吃饭，可两人才刚在餐厅坐下，
跑车男就掏出了一枚钻戒求婚，南非特别定制的限量款，英子顿时有些心动了。见对方要给自己戴上，英子更是不受控制地伸出了手，但眼看即将戴上之际，英子连忙又将左手缩了回来。他告诉跑车男自己还没有做好准备，需要考虑两天再说。接着英子借着有事来到一边，通过联谊中间人的信息悄悄给欧记打去了电话。心配でお電話しちゃいました。昨夜のやけど大丈夫でした。英子不仅关心他的烫伤，并且还约了欧介明天见面。事后回到家的英子却有些落寞，虽然他也不想如此拜金，但从小遭受的经历告诉自己，只有钱才是最有安全感的东西。原来英子小时候生活在四处透风的房子，家里唯一的食物来源也只不过是哥哥捕来的几条小鱼，可由于家中一共有兄妹四人，所以他们每天都根本吃不饱肚子。好在英子非常争气，她竟然以接近满分的成绩成功考上了城里最好的大学。或许是有过一段贫穷的经历，这让英子长大后十分渴望财富。隔天一早，英子准时来到约会地点，结果正当她奇怪对方为什么迟到时，却发现欧介居然从公交车上走了下来。英子不禁有些怀疑，难道白衣身价也会坐公交车吗？哪曾想还没等她问清楚，欧介就提出了换个地方。一緒に乗っていただけませんか？结果欧介所谓的坐船原来只是一艘普通的小渔船。英子站在船头实在想不通，有钱人也不能如此低调吧，和自己想象的完全不一样啊。他转身确认欧介的徽章，这才打消了满心的顾虑，毕竟白衣的金章可做不了假。而欧介也意识到了什么，他打算起身解释自己的身份，但话说一半船却突然发生了摇晃。欧介连忙扶稳英子，四目相对，欧介顿时变得有些情难自控。不过等到夜幕降临，两人走在空无一人的街道时，欧介还是不想隐瞒，他决定现在就说出真相，总不能一直让英子误会自己是有钱人吧。可有趣的是，他的坦白居然再次被英子打断。こんな気持ちになるなんて。こんな気持ちになるなんて。见欧介表露心意，英子说自己从不相信一见钟情，但直到遇到欧介，他才知道了什么叫爱情。あなたといると未来が見えるんです。女人怎么也没想到，自己有些喜欢的百亿富豪，背地里竟然是个普通的卖鱼小贩。而蒙在鼓里的她还在暗自开心，期待着自己很快能成为富太太。于是为了能快点嫁入豪门，身为空姐的英子刚下飞机，就主动给对方打了约会电话。结果男人想都没想便直接答应，显然他也对英子很有好感。面对着突如其来的双向奔赴，英子顿时更觉得自己非常有戏。可他不知道的是，欧介根本没有多余的存款，甚至就连买花他都要选最便宜的。等傍晚欧介按照约好的地址来到英子提前预定的饭店时，才发现这里居然是一家高级法餐厅。但欧介还是打算硬着头皮送出鲜花，并且今晚就把自己的情况说清楚。然而还没等他开口解释，恰好英子的前男友也在餐厅。或许是由于求婚被拒后耿耿于怀，他居然让服务员给英子送了一大捧花，接着还自顾自走到欧介身边打起招呼。当前男友从英子的口中得知欧介是名出色的外科医生时，他表示国内最优秀的教授也在餐厅，并且立即要让欧介见一面。毕竟在如今的医学界，能主刀的医生基本全是教授的学生。结果老教授已经喝了一整晚，迷迷糊糊的他居然把欧介当成了自己曾带过最好的学生。接着他还让欧介当众演示自己教过的精准下刀手法。好在欧介卖了十几年的鱼，对于一些东西早已非常熟练，不出几刀便将鱼骨彻底分离。実に鮮やかなメスさばきだ。见欧介如此优秀，前男友也只好识趣的离开。但当他经过前台时，却听到了厨师们在讨论卖鱼的欧介居然也来这里消费。あの男の人は一体誰なんですか？最后等四下无人，欧介才敢拿出自己准备的小束鲜花。可英子非但没有嫌弃，反而夸赞欧介是个低调的人，和其他爱炫耀的男人完全不一样。结果虽然省下了昂贵鲜花的钱，但餐厅的账单还是让欧介吓了一跳。破产的。结束后，两人走在幽静的小路上，英子大胆告诉欧介自己今晚过得非常愉快，肯定是因为有欧介陪伴。接着当路过关门的公园时，英子的心里突然有了一个主意。只见他先将高跟鞋扔进门内，然后直接打算带欧介翻过去。没有办法，见英子下定决心，欧介只好也跟着爬了起来。好在夜里的公园空无一人，能让他们肆意在草地上奔跑。而公园的中央是一面湖水，因为从未在公园里约过会，所以英子很想和欧介划一次船。就这样，很快两人便乘坐着木舟飘荡在公园平静的湖面。
此时月光的倒影映在水上，顿时让气氛显得格外浪漫。欧介开始漫不经心地聊起梦想，他从小就对数学特别感兴趣，为此曾得过不少出名的奖项。如果未来还有机会的话，欧介很想去从事和数学有关的工作，可他的话题实在太过无聊，英子竟然不知何时已经听到睡着。欧介一时看得入了神，月光下英子的面容绝美，仿佛就像落入凡间的仙子一般。欧介没有叫醒英子，而是温柔地为她披上了外套，最后直到过了许久，英子才从睡梦中醒来。ここどこ？浑身湿透加上欧介出现在身边，英子这才总算想起是怎么回事。但随着两人尴尬的相视大笑，空气中渐渐也弥漫着暧昧的气息，似乎是互相吸引，亦或许是月色太美，两人在不深的湖水中越走越近，情不自禁地确定了情侣身份。等两人回到家已是清晨，英子劝他快回家换衣服，欧介这才依依不舍地告别。本当你加油。此时的英子无比幸福，因为男友不仅非常深情，并且还是自己一直向往的有钱人。然而英子前脚刚到家，就接到了前男友打来的电话，他赶紧告诉英子，欧介有个天大的秘密，现在必须要让英子知道。于是等到中午，英子如约来见了前男友，倒不是他关心欧介的事，而是英子打算一刀两断，从此不想让前男友再纠缠自己。なぜなら彼は魚屋なんだ。そうかもしれないわね。英子说因为喜欢钓鱼，所以欧介开家鱼店也不足为奇，可前男友依然不放弃，他表示已经彻底调查过，欧介根本不是有钱人，连医生的身份也是造假，如果不相信的话，那可以去一家店看看，欧介肯定在那里卖鱼。眼看前男友不像是开玩笑，英子也开始有些半信半疑，她实在忍不住按照地址来到了前男友口中那家鱼店，果然出现在眼前的是欧介正熟练的在店里卖鱼。英子难以置信的看了很久，欧介也很快发现对方的身影，期间谁也没开口先说一句话，亲眼目睹事实摆在面前，英子只好失望的转身离开。但欧介还是不甘心的追了上来，他解释自己也想过把身份说清楚，只是每当看见英子崇拜的目光，他就又把话咽了回去。でも、あなたは思うこの気持ちだけは。嫌いになりました。さよなら。说完英子头也不回地离开，只把欧介一个人留在了原地。他想做点什么，可毕竟是自己没说清楚，于是他只能眼睁睁看着英子走远。而回到家的英子彻底伤透了心，他明明付出了全部感情，正要如愿地嫁入豪门时，却发现到头来只是一场误会。不过很快英子便拿起电话，他现在还有一个机会，那就是被自己拒绝求婚的富二代前男友。今すぐ結婚しましょう。ご両親には明日ご挨拶に伺います。明明是第一次去见男友家长，可他却只顾着悄悄观察别墅的古董，直到确认对方家里非常有钱，他才肯答应和男友订婚的事。而未来婆婆只有一个问题，那就是英子究竟喜欢自己儿子哪里。東十条さんの嘘をつかない誠実なところです。结果这番话让未婚夫十分开心，他不仅决定今年就完成婚礼，并且还特意去见了英子的闺蜜，只为第一时间公布这个好消息。然而当未婚夫有事需要离开后，英子却又突然换了一副面孔。私は結婚の約束をしただけでまだ結婚したわけじゃないの。在闺蜜们的震惊下，英子也主动说出了自己的计划。原来她早就安排今晚的富豪相亲联谊，如果能遇到更好的男人，英子则会重新考虑结婚的人选。结果等她来到联谊餐厅才发现，中间人所谓的富豪居然都是一群老年人。不过英子非但没有嫌弃，反而认为能继承一大笔遗产，那也是个不错的选择。去年最爱の奥様を亡くされてお寂しいでしょ？え？但事后英子还是忍不住吐槽，自己实在难以接受相差几轮的年纪，光是代沟就让他根本提不起兴趣。可英子当然不会放弃，他打算趁着结婚之前再寻找机会，万一遇到更有钱的男人就赚大了。而英子如此广撒网的结果就是，他也总会有一些甩不掉的备胎。这晚英子刚回到家门口，便遇到了其中一个追求者。起初英子看在他是富二代的份上，还礼貌性的敷衍几句。然而当得知对方家里现在已经破产时，英子只想立即彻底划清界限。やっぱ大人になっていいですね。眼看男人开始纠缠不清，结果欧介恰好路过这里，英子顿时像抓住救命稻草般跑了过去。还没等欧介反应过来，英子便谎称自己即将结婚，丈夫正是身边的欧介，希望男人从此不要再来打扰。結婚すんの？じゃあ、失礼します。说完英子主动挽着欧介，在男人的注视下双双离开了原地。最后直到走出很远一段路，英子才尴尬地松开了欧介。不过一想到刚才发生的事，欧介还是害怕英子被人跟踪。但面对这番多余的关心，英子只留下一句不用你管，我们原本就毫无关系后，便头也不回地离开了这里。
可夜晚一个人在家的英子却还是对未来有些着急，她必须要尽快做点什么，否则自己的青春没有几年了。于是等到第二天，身为空姐的英子非常认真工作，只为在飞机上能遇到更有钱的人。ミラノの郊外なんですけど、お城を持ってるんですよ。友達と遊びにいらっしゃいませんか？英子当然不会拒绝，然而如此耗费精力搭讪的代价就是，英子常常会感到有些疲惫，但即便这样，她也总能乐此不疲地给自己打鸡血。毕竟眼看婚期将至，留给英子的时间已经不多了。而让人没想到的是，在英子接下来的订婚仪式上，欧介竟然碰巧来给这家餐厅送鱼。见此一幕，她本想转身离开，可英子的未婚夫或许是为了报复欧介，只见他不仅出声挽留，甚至还邀请欧介为自己处理海鲜。没有办法，欧介实在不忍心看到场面尴尬，他只好沉默地在一旁分割螃蟹，接着未婚夫当着所有人的面询问英子有没有想要的礼物。就这样，虽然欧介和这里有些格格不入，但他还是硬着头皮撑到了结束。事后欧介情绪复杂地离开餐厅，可半路上他却突然发现，上次骚扰英子的男人竟然右手在英子回家的必经之路。出于好心，欧介果断上前劝说，希望他从此别再纠缠英子。哪曾想男人非但没有理会，反而生气地直接给了欧介一拳。结果等男人前脚刚逃走，回家的英子就发现了受伤的欧介。早く逃げて、ストーカーが。ストーカー？例のストーカーが。英子根本不相信欧介的话，见他鬼鬼祟祟地蹲在地上，英子只觉得欧介才是跟踪狂。ストーカーはあなたでしょ？信じてください。信じられるわけないでしょ？英子再次提醒欧介，请不要故意接近自己，这样只会让人觉得非常反感。欧介实在不知该如何解释，无奈只能下意识点头答应，自己不会出现在英子面前。然而正当欧介转身离开之际，英子却不知为何突然晕倒在地。欧介赶忙上前查看，但无论他怎么呼唤，英子都没有反应。结果等送到医院后，医生很快检查出英子最近太过疲惫才会导致的严重低血压，而她的身体并没有其他问题，只要在医院静养两天便能康复。但欧介还是有些不放心，或许是依然存有爱意，他决定今晚守在病床边，直到英子苏醒后再离开。怎料就在半夜时，英子似乎正在做着噩梦，只见她不仅大口喘着粗气，并且迷迷糊糊中还伸出了左手。欧介见状没有丝毫犹豫，果断一把握住了英子的手，用自己的体温来给她足够的温暖，这才让英子渐渐平静了下来。于是欧介只好保持一个动作，就这样陪在病床边直到清晨。可他的深情还没等到英子苏醒，却迎来了未婚夫的探望。欧介立即慌张地起身，把陪护的位置让给了未婚夫，毕竟他们才是名正言顺的关系，自己只不过是英子生命中的过客罢了。而未婚夫刚坐下没多久，英子就从昏迷中醒了过来。当亲眼目睹未婚夫的身影，英子不禁很是感动，她说自己做了一个奇怪的梦，当正处于危险之际时，突然有一双温暖的手拉住自己，给了我很强烈的安全感。接着未婚夫掏出准备好的礼物，那正是之前英子想要的限量款手表。東京中のアンティークショップ探したらやっと一つだけ見つかって。她明明已经和富二代男友订婚，却偏偏还想认识更有钱的男人，甚至就连生病住在未婚夫家开的医院，她都会悄悄联系之前的相亲对象，只为在结婚前嫁入更有钱的豪门。于是等到晚上，本该住院的英子便瞒着未婚夫，独自一个人偷偷来到餐厅约会。英子先是去见了汽车公司的继承人，在简单打过招呼后，又连忙假装要上厕所离开包间。因为同时约了两位富豪在这里共进晚餐，所以英子必须还要前去另一个包间才行。而这位富豪是国内最年轻的银行家，在上次相亲后他就一直对英子念念不忘。不过英子可不敢长时间停留，很快他便谎称要去补妆，然后又趁机回到了汽车公司继承人的包间。但英子才刚坐下没多久，他就突然意识到现在已经七点。一想到未婚夫提前在医院安排了八点吃饭，英子顿时心生一计。只见他故意用力干杯，将红酒不小心洒到男人身上，然后满脸内疚的要去找热毛巾帮忙擦干，接着再立即快速回到医院。英子时间安排得非常合理，他居然准时在八点前回到了高级病房。当浑然不知的未婚夫端来晚餐时，英子则谎称身体不太舒服，只想安静的休息为由支开未婚夫。随后英子又悄悄溜出医院，他觉得只要在十点查房前回来，那就不可能会有人发现。ごめんなさいね、お化粧室すごく混んでて。よかった。帰れたのかと思って心配しました。英子温柔地看向对方，连连夸赞他是个很有耐心的绅士。英子给足了男人极高的情绪价值。お待たせ。桜子さん、おしぼり取りに来たじゃないんですか。英子满脸歉意地告诉继承人，自己之所以晚回来很久，是因为特意去挑选了一件新衬衫，可由于实在不知道尺码，所以只好不甘心地空手而归，希望你千万不要介意。
就这样，一整晚英子都来回在两个包间周旋。尽管应付起来有些忙碌，但一想到两位富豪有着百亿身家，英子就完全感觉不到疲惫。最后等结束约会是9:30，来不及多想，英子又赶忙飞快地跑回医院。结果当她即将靠近病房时，却恰好看见了未婚夫正准备查房。没有办法，看来自己晚了一步，走廊根本不能经过。于是英子果断脱掉高跟鞋，尽量不发出声音地从后门绕路。等未婚夫来查房时，英子则已经乖乖躺在了病床上。虽然一切都看起来十分正常，可未婚夫还是检查出英子脉搏跳得很快，像是剧烈运动过一样。ドキドキしてるわ。そうか。僕が待ってる間にこんなに脈が上がっちゃったのか。不久后，英子也出院开始了工作。当得知她最近广撒网的行为，就连同事们都有些看不下去，他们纷纷劝说英子。未婚夫家里不仅开大医院，并且他还非常喜欢着英子，换做任何女人都应该知足了。但英子却根本不那么想，她认为比起未婚夫区区十亿的家产，英子更想嫁那些身价百亿的大老板，毕竟只有这样才能成为真正的富太太。不过相比较英子的拜金，空姐中也不乏有追求真爱的人。这天有个工作8年的同事离职，她即将结婚，所以选择了做家庭主妇。而面对同事的婚宴邀请，英子想都没想遍地一个答应参加。至于原因也非常简单，結婚式の披露宴は最も成功率が高い合コンよ。之后很快迎来了婚宴的日子，英子特意精心打扮，只为能在现场认识优质男性。可同事们还是搞不懂，难道光是漂亮就行了吗？如果这桌没人来搭讪的话，那今晚将会毫无收获吧。但他们还是低估了英子。接着眼看同事们都在疑惑，英子则已经开始了主动出击。只见她直接起身来到隔壁餐桌，然后当着所有人的面自我介绍。巧合的是，这个位置的主人居然是为来晚的新郎同学欧介准备。そこ僕の席なんですけど。ごめんなさい。英子顿时有些尴尬，毕竟再怎么说自己也和欧介有过约会，于是她只好放弃了计划，独自来到厕所冷静一下。可期间她却无意间听到有同事正在谈论着欧介，他们表示英子一直蒙在鼓里，昏迷住院那晚，整夜守在床边的其实是欧介。英子醒来还误以为是未婚夫的陪伴，直到偷听了同事的话，英子这才明白了欧介的用心付出。结果等她回到宴会时，却正好听见了欧介在未婚礼致辞。ひょっとしたら人と人が出会うこともそのルールにのっとってるのかもしれません。欧介说能够相爱的两个人是用尽了很大的幸运，从互不相干到认定彼此真的是一件了不起的事，所以各位要是有喜欢的人，请千万不要错过，否则只会让自己留下深深的遗憾。随后全场响起阵阵掌声，而英子也发现了欧介闪光的一面。事后在回家的路上，英子不禁默默想了很多，自己多年来总是追求财富，完全忽略了每个人都需要真诚的爱情。就在这时，英子突然在路边看见了熟悉的身影，她赶忙让司机停车，然后直接朝着欧介跑了过去。英子本想说点什么来感谢欧介那晚在床边的守护，但她话刚说一半，却注意到自己的女同事也在，两人结伴而行，似乎关系很不简单的样子。英子再看向同事出来的地方，这里居然是一家情侣主题酒店。また思いがけないところでお会いしましたね。或许是心生醋意，英子一改之前的温柔，对着欧介不停说着过分的话。然而同事却果断上前护住欧介，并表示英子不该再来纠缠。见同事站在欧介前面，英子一眼便能看出，他肯定是有些暗恋欧介。もう本当にお会いすることもありませんね。さようなら。为了参加同学聚会，他竟然一整天都在翻找衣服，从国际大牌到今年新款，每一件他都觉得不太合适。因为听说有位单身的男同学年纪轻轻就身价几十亿，所以英子决定明天将他拿下，这样自己才能成功当上豪门富太太。于是等到隔天，英子特意挑选了纯白色大衣，毕竟这可是自己最贵的一套。结果当他走进聚会餐厅时，瞬间就吸引了全场的目光，男同学们开始主动献殷勤，有人帮忙拿外套，更有人递上红酒。显然英子非常受男同学的欢迎，很快他的身边也围满了异性。但谈话间，英子早已开始了悄悄观察，从男同学们佩戴的手表到服装品牌，这一切都逃不过英子的双眼。然而就在这时，突然有个浑身名牌的男人姗姗来迟，高大帅气加上一股有钱人的气质，顿时引得女同学们纷纷上前搭讪。而英子也当场判断出自己今天的目标肯定是他。可让人没想到的是，男人只是多看了英子一眼，便当场产生了很大的兴趣。只见他直接朝着英子走去，不知是有意还是无意，打招呼时男人居然将红酒不小心洒在了英子身上。接着他立即表示自己有家服装品牌正好在楼下，现在就可以挑选一件作为赔偿。英子没有拒绝，毕竟他也想看看
男人的财力，而当英子穿上今年的限量款时，她才总算确认男人就是传闻中的富豪。但英子还是打算先矜持一番，不能让男人看出自己的目的明显。怎料面对英子的道谢，男人却说如果喜欢这个品牌的话，那可以经常来店里免费挑选。君のような美しい女性に来てもらうために作ったんだ。就这样，英子为了保持联系，往后她一有时间便会去逛男人名下的服装品牌。可英子每次只是试穿，并没有真的免费白拿。在没有确定关系之前，英子当然不会表现出拜金的一面。然而在换衣服时，她却无意间听见店员们似乎正在谈论着自己。やるわね、社長。いい女見つけるたびにわざと服汚して確実に落としてきてるからね。事后虽然明白了对方是个渣男，但英子并没有直接拆穿，而是打算开始渐渐疏远。就连男人邀请她共进晚餐时，英子都谎称已经约了同事。等到晚上，她则换上了休闲衣服，然后独自来到超市打算买份便当。可英子不知道的是，趁她外出的这段时间，家里的灯管不仅一闪一闪，甚至还冒出了火花。另一边，欧介正在像往常一样送货，但半路上他却突然注意到英子家的方向十分嘈杂，像是发生了什么大事。等他好奇地走近一看，才得知原来是英子家已经着火，而消防队正在赶来的路上。见英子不顾一切地闯进火海，于是欧介果断上前阻止。英子大喊着屋里还有衣服，那可是自己多年打拼的成果。眼看英子执意要去救衣服，欧介实在没有办法，他只好答应英子，由自己进去帮忙拿回来。此时屋内弥漫着浓烟，蹲下的欧介根本看不清视线，他只能凭借着感觉艰难地向前缓慢移动。好在二楼只有英子一个房间，很快欧介便顺利找了进去。可面对着一排排的衣服，欧介也不知英子需要哪件。这时角落的一抹白色吸引了他的注意，欧介认识这件大衣，那正是英子第一次和自己约会所穿。于是在一片火海中，欧介只把这件大衣救了出来。之后由于英子目前无家可归，欧介只好暂时将她带到了朋友家住。而直到看着欧介离开的身影，英子这才渐渐有些后知后觉。刚才明明火势非常大，欧介居然不顾一切地帮自己。比起其他男人的嘴上说说，欧介似乎才是最真诚的人。这晚英子也不禁想了很多，要是欧介是个有钱人的话，那自己或许真的会爱上他。为了在30岁前结婚，他竟然辞去了高薪的空姐工作。虽然同事们全都不能理解，但只有他自己最为清楚，比起用青春来奋斗事业，嫁个靠谱丈夫才是更正确的选择。而一想到自己的未婚夫不仅出身名门，并且还是大医院的唯一继承人，他就实在忍不住笑个不停。于是等到结婚这天，英子便穿上了早已准备好的高定婚纱。由于父亲在老家没有来出席，未婚夫还请来了内阁大臣，特意为英子充当走红毯的临时父亲。可正当仪式即将开始之际，英子却从来宾的口中突然得知，自己曾交往过的欧介今天意外摔倒，目前头部昏迷的他正在医院接受治疗。英子顿时有些担心，毕竟再怎么说自己也对他有过好感，只是因为欧介并不富裕，所以英子才会选择了如今的未婚夫。但还没等他来得及多想，婚礼仪式便已经正式开始。英子只好挽着内阁大臣的手臂，心事重重的一步步走向未婚夫。可就在这时，同样认识欧介的医生却接到了紧急电话。哎，なんだって？わかった、すぐ行く。病院に戻る。见医生慌张的离开，英子心里莫名被揪了一下。所有人全都疑惑地看着英子，就连未婚夫也被弄得一头雾水。接着英子扔下所有婚礼来宾，直接转身离开了教堂。只见他摘下头纱，然后抱住裙摆立即往医院赶去。一路上英子跑得很快，仿佛眼下最重要的事就是马上去看受伤昏迷的欧姐。期间过往的一幕幕也浮现在脑海，从刚开始自己误会欧姐的身份，到两人好几次甜蜜浪漫的约会，还有欧姐在医院整晚用心的守护和冒着大火为自己救下衣服，这些事全都深深被英子所铭记。作为一个成年人，他当然能分清欧姐的真诚付出。此时英子不禁有些恍惚，比起自己当初只贪图未婚夫的钱财，他或许更看重欧姐的真心。结果等英子紧赶慢赶来到医院，却发现欧姐的病床早已空空如也。正当他有些搞不清状况时，身后的医生告诉英子，欧姐包扎完已经出院。而刚才在教堂接到的紧急电话，只是有人不小心绊到了心电仪的电线，医生误以为是出了大问题，所以才会慌张地回到医院。あなたも早く教会に戻った方がいい。英子没有当面回应，只是若有所思地离开了病房。
事后他来到曾和欧界约会的公园，独自一个人看着湖水发呆了很久，没有人知道他在想什么。最后直到深夜，英子才下定决心，打算让自己遵从内心的感受。于是等到第二天，欧界清晨刚来到鱼铺开门，就很快看到了英子的身影。起初欧界很是疑惑，明明昨天是英子的婚礼，那他一早又来这里干嘛？结果英子直接回答自己逃婚了。当时他的头脑一片空白，到底为什么会冲出教堂，又一口气跑去欧界治疗的医院，这些英子自己也无法解释。但有一点他最为清楚，之所以昨天下意识放弃婚礼，是因为很害怕失去最重要的人。お金持ちじゃない人はいてもいなくても同じ、そう思ってました。でもそうではなかったんです。英子有些紧张地看向欧界，他要说的其实只有一句话。いつの間にかずっと前から私の中に。面对如此直白的一番话，欧介当然明白英子的心意。原以为他会顺势答应，可没想到欧介却开始吞吞吐吐。他说自己和有钱人完全不沾边，英子光是一件衣服就抵上鱼铺半个月的收益，所以我根本配不上你。今なら東十条さんのところに戻れるじゃないですか。听着意料之外的答复，英子不禁感到非常失落，但随即为了缓解尴尬，很快他又笑着表示没有关系，肯定是自己整夜没有睡好，才会说出如此不太对劲的话。只是因为表白被拒绝，女人竟然一步步往大海走去。结果正当她开始胡思乱想之际，却恍惚中看到了儿时的自己。只见她不仅说着安慰的话，还鼓励英子一定要坚强起来。最后直到儿时的自己渐渐消失，英子这才意识到，或许她和欧介真的还有机会，自己也不该如此轻易放弃。可令人没想到的是，欧介还没等来和英子再次见面，却迎来了大学教授的邀请。由于欧介一直有着超强的数学天赋，加上他这些年的投稿获得了不少奖项，所以直接被纽约大学注意到。对方居然通过教授联系欧介，聘用他为高薪的国际讲师，而欧介当然不会拒绝，毕竟数学从小就是他最大的兴趣。如今能前往纽约的专业学校，欧介不禁感觉离梦想又近了一步。于是等到出国的前一天，朋友们特意全都来为欧介送行。不过意外的是，其中有个朋友或许是想证明什么，他竟然瞒着所有人请来了英子，只为公布欧介现在的事业成功。おめでとうございます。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尽管英子表面上没说什么，但不停举杯的动作还是出卖了她。看着聚会上的欢声笑语，英子一杯接着一杯，仿佛只有这样才能掩饰内心的不甘。结果仅仅刚过了半小时，英子就把自己喝晕在沙发上。没有办法，欧介只好无奈地将她背回家，直到把英子安全地放在床上，再小心翼翼地为她盖上被子。最后深深地看了眼熟睡的英子，欧介才带着复杂的情绪离开。第二天清晨，欧介早早便向母亲告别，然后带着沉重的行李顺利坐上了飞往纽约的航班。当英子醒来已是中午，似乎是意识到了什么，她拖着宿醉的身体望向窗外，一个人呆呆地看了天空许久。不久后，朋友或许是有些担心英子，他又一选了一个特殊的日子，邀请英子来自己家里做客。当他端上早已准备好的蛋糕时，英子才总算明白过来，原来今天是自己的生日，可本该是值得开心的日子，英子却看着蛋糕湿润了眼眶。私、何やってたんだろう。結局何もつかめなかった。其实英子一直都忘不了欧介，就算时间能把记忆冲淡，也抹不平他对欧介的遗憾。而朋友见英子如此不甘心，他非但没有出声安慰，反而说英子与其总在伤感，倒不如主动去争取新的开始。作为一个旁观者，朋友完全能看出欧介同样喜欢英子，只是他之前没钱没势还穷困潦倒，所以才根本不敢接受英子的表白。今頃ニューヨーク行きの飛行機に乗ってるでしょ。接着朋友把一张飞机票递给英子，那上面的目的地正是飞往纽约。英子看着机票想了很多，直到整整过了一小时，她才终于下定了某种决心。随后只见英子先回家收拾行李，然后直接一口气跑到机场，如愿坐上了前往纽约的航班。但经过一整天的飞行，英子刚下机场就连忙赶往了欧介所在的大学。因为现在是上课时间，英子只好坐在学校的长椅上等待。结果当欧介下课后，一眼就在学校看见了熟悉的身影，他有些难以置信地走近确认，果然是不远万里来找自己的英子。びっくりした。僕の方こそ。许久未见的两人十分尴尬，英子有些吞吞吐吐地说道。虽然明知道自己的出现会给欧介带着很大困扰，但他还是控制不住飞过来了。どうしてもあなたに会いたくて。欧介顿时愣在当场，他能想象到英子肯定是鼓足了勇气才会独自来纽约找自己。不过一想到英子的拜金，欧介不免还是打了退堂鼓，犹豫了半天也没有做出回应。それじゃ。可眼看英子转身准备离开，欧介却开始有些动容，他已经感受到了英子的真诚，所以当然不能再继续犹豫下去。桜
なたが好きです。欧介说，就算明天你又改变了心意，自己也不后悔今天喜欢过英子。看着欧介坚定的目光，英子也感受到了他的爱意。20年後もあなたのそばには私がいる。四目相对，两人缓缓走向彼此，为这段双向奔赴画上了完美句号。故事的最后，在纽约的大教堂里，欧介也正式为英子戴上了戒指。而往后的日子里，英子选择留在了这座城市，只为每天都陪在欧介身边。毕竟只要有所爱之人相伴，在哪里生活都会充满幸福。